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鱼，双击加关注，找我不迷路。今天呢，我们来给一个山东青岛的大哥来维修一下这个普威克的一个吸尘器啊。据这个大哥说呢，这个吸尘器啊，充完电以后，用不了几分钟就没有电了。下面呢，我们来试一下。大家看，这边呢是一个满电的一个状态啊，然后我们来开一个快档，就不行了。如果只是这个慢档呢，只用个几分钟，快档呢，一瞬间就停电了。像这种情况呢，就是这个电池老化导致的不运转啊。这个大哥呢也比较聪明，趁他现在目前呢还可以正常的充放电了，赶紧划过来让我们帮他维修。如果哪天内部电池真的有一节损坏，很有可能呢会导致这个电池啊锁定。这样呢，即使我们帮他维修啊，如果解不开这个主板的锁，也是不能正常充放电的。下面呢我们把它拿出来，这边呢是这个大哥的原装充电器，然后我们来试一下充电情况啊，看它充电正不正常。大家看，充电呢是一个正常的，说明呢它这个主板是没有锁定的，充放电都是正常。那么我们下面要做的呢，就是把它拆开。拆的时候呢，一定要小心一点。它这个底部啊，应该有卡扣。然后呢，一定要先把这个卡扣拿出来，避免呢我们拆掉以后啊，这个卡扣弹簧这一弹啊，这个一弹，可能后期我们找不到这个弹簧，这边就没有任何作用。这样呢，两颗我们就把它拆掉了。大家看到内部没有？内部呢是有这个卡扣的，直接把这个电池给它抽出来。抽出来以后呢，我们再把这边给它拆开。这样呢，这个外壳我们才算整个帮它拆开了。它这个呢，内部是6节这个电池，它的单节容量呢是一个2000毫安的。你看，我们每次整这个呢，最害怕的就是这个主板上有这个孔啊。一旦有这个孔啊，很有可能这个芯片就是有带自锁功能的。如果这个其中的一节电池损坏，很有可能都会导致这个主板锁定。这样呢，我们后期在维修的时候就会增加很大的困难。它这个锁定呢，相信经常使用笔记本电脑的朋友都知道，就跟笔记本电脑是一个原理。即使你后期把电量充满，或者是说把电池更换啊等等原因，它这个主板一旦锁定，它是不能正常输出跟充电的。所以说呢，为了安全起见，我们最好是后期把它整个外挂电池，这样去维修。这样呢，避免我们在拆这个电池，主板一旦检测不到电压，很有可能就会出现锁定。但是它这一个呢，我们后期想要去焊接啊，必须焊接在这里，而且呢，这边的裂片我们后期还不能拆掉啊。你如果一旦拆掉，我们焊接的这个焊点不牢，一根线出现脱落，都有可能导致这个主板锁定。然后呢，我们一定要找这种6串的，因为它这个电池呢也是一个6串的。然后呢，把它焊接在这些焊点上啊。只有我们把这个电池给它供上电以后，我们才可以去把这边给它进行一个裁剪或者切割。下一步呢，我们就是来一步一步的把它连接起来。好了，大家看一下，这就是它的一个连线啊，总共呢是7根线啊。下一步我们要操作的呢，就是要把这边给它割开啊，不要拿钳子去剪，因为我们这边呢后期可能需要给它利用。因为呢这边呢我们肯定是不能拆了，如果你拆这个电池走这边去拆的话，很有可能呢会导致这边焊的线脱落，然后呢又会导致主板锁定。这个最好的办法呢就是走这边给它切割掉，然后呢后期重新焊接给它连接起来。好了，这个电池呢，我们就算成功的给它取下了。那很多朋友可能会问了，那这个为什么不用这个钳子直接给它剪掉呢？因为钳子一剪这边它就会变形啊，一旦变形了呢，我们后期再想去利用去焊接的话，不是很好操作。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来给它充一下电，看看主板还正不正常。大家看，依然是可以正常充电的状态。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再用钳子呀把这边给它拆掉。这边的电池呢，我们就给它取下来了。
总共呢是6节电池。像它这种电池啊，应该就是老化了，导致呢动力不足，所以说呢开这个快档啊，马上就会停机啊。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拿出我们要给它更换的这个3星电池啊，这样呢后期容量会更大，续航呢会更持久啊。装的时候呢，这个方位啊千万不要搞错了，如果你这个方位搞错了，后期可能会导致电池不能正常的使用。要去拆解裂片，给它进行一个连接，后期把这个外挂电池拆掉，看看效果怎么样。具体能不能成功呢？大家拭目以待。好了，这边所需的裂片呢，我们就拆解好了。下一步呢，我们来帮它进行一个焊接。好了，这个电池呢，我们就帮它焊接完成。下一步要做的呢，就是要跟这边进行一个组合。那这边呢，还有一个温度探头啊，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在这边找好它的一个具体位置，帮它固定一下。在这边呢，给它涂上一点胶。这个时候呢，我们帮它装起来。后期是这样的。这个时候呢，这个外挂电池啊，我们不能给它拆掉，一定要等这边全部焊接完成以后，才去给它进行拆解。这边呢，我们就帮它焊接好了，然后下一步呢，就是来焊接它的另外一边。直到目前呢，它的所有这个连接点啊，我们都给它焊接完了。下一步我们要操作的呢，就是要把这个外挂电池啊给它拆掉啊。这样呢，我们再来给它充电试一下，看看能不能成功的充电，它就可以正常的充电了。后期呢，我们再给它接在这个机器上测试一下，看看还会不会出现之前的那个故障啊。下面呢，我们就是要把它边上给它做点绝缘，不管它原来有没有绝缘，我们在维修的时候一定要给它贴上。这个时候呢，我们帮它装入壳体，最后呢试机，看看效果怎么样，这个问题能不能解决。先呢不要着急装螺丝，我们先装机试一下。开机，然后我们来开这个快档啊。是不是不像最开始快档的时候呢，只坚持一个几秒，它就自动关机了？你看这个时候我们给它修好以后，是不是？就不会出现最开始的那种迹象了啊。所以说呢，这种维修呢，我们也要分这个技巧去维修啊。千万不要盲目的去维修，尤其像这种吸尘器之类的电池包，不管它有这个锁或者没有这个锁，我们最好呢在维修的时候都给它整一个外挂电池，这样呢避免这个电池啊我们修好以后一旦锁定，我们再想去修啊就非常的麻烦了，甚至呢可能就修不好了。开机。
是不是这个故障呢？我们就把它解决了。你像最开始它那个电池呢，可能在慢转的过程中啊，它就持续个几分钟。有时候我们在打扫卫生的时候呢，这个几分钟根本不够用了，它还是在充满电的情况下只用几分钟。然后呢，开这个快档呢，就在个几秒钟它就断电了，就没有反应了。这种情况呢，一般都是这个电池啊，内部电池老化导致的这种断电啊。所以说呢，大家以后在维修这种情况呢，一定不要等内部的这个电池损坏了，充电呢也没有反应，使用也没有反应，那这个时候呢，很有可能这个主板就已经锁定了。一定要等它出现像这个大哥这样，感觉不耐用了，但是还能正常充放电，这个时候呢去维修啊才是最合适的。如果你等它锁定了，这个主板我们后期如果解不开的话，第一呢，更换这个主板不一定好匹配；第二呢，你即使能买到，这个价格呢可能又比较贵啊。所以说呢，大家一定要根据怎么经济怎么维修啊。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我们这个吸尘器啊，在不用的时候一定要隔三差五的给它充一充电，不要让这个内部的电池啊出现一个亏电。时间久了呢，电池也会出现损坏。一旦损坏呢，如果这个主板这有锁，是不是它检测不到电压了？这个即使你后期重新维修电池啊，或者更换电池等等，它都是不可以正常充放电的。你像这个大哥这个修好不是照样好用吗？比它原来的还要好用。原来的它这个电池单节容量是2000，这次呢给它提升到2500，这样不是一举两得吗？所以说呢，大家如果手里有这种吸尘器出现了故障，在有动手能力的前提下呢，也能给它维修一下，尽量维修一下。如果再单独的再去把它丢掉，再重新买，这样呢成本比较大。再一个呢，有的朋友啊使用这一种吸尘器，他比较习惯，比较顺手啊，感觉这个动力啊什么的还是可以的，所以说就没有必要再去因为一块电池损坏，把整个机器再去给它进行更换。有的呢可能送到售后那里，这一块电池呢，如果就像我们刚才修的这个情况的话，如果拿到售后那里没有个200-300甚至更贵的话，应该搞不下来啊。这样呢，这个机器啊，我们才算完美的给它修好。你看我们在运转的过程中，这个电量啊都不会缩减啊。现在它这个电池的电量不是非常的满啊。你看有的这个吸尘器呢，用到一定时间呢，可能用个几分钟，可能还有的呢几十秒，它这个电量就会逐渐的下降。像这种呢，也是电池老化、容量缩减导致的一个原因啊。你看这样，不管是开这个中档还是高档，都不会出现电池电量下降。是不是？这不比我们给它丢弃重新购买要减少很多成本吗？同时呢，也非常感谢这个大哥的支持跟信任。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我们下期再见。